洗碗大妈在水槽里捞到一串珠宝，见四下无人，她塞进了自己口袋，然后躲进了卫生间，反锁好门。一番思考后，她拉开了柜子，打开电灯，从口袋将珠宝拿了出来。原来这里已经被她改造成了临时工作室，她要在短时间内分割珠宝。这时，汉堡发现女明星脖子上空空如也，顿感不妙，马上封锁出口，人员开始做全面检查，厨房也成了搜索地点之一。此时，保安已经来到了门口，可里面的洗碗工却毫不知情。然而，团伙之一的小黑蜜通过监控发现了危机，他们赶紧启动了 B 计划。只见头马拿出藏在脚上的假珠宝，再在水池里沾上水，假装自己找到了珠宝。安保看到后，立刻通知队友停止搜索，危机解除。之后，洗碗工将珠宝拆成了各种首饰，假扮服务员的同伴将它们塞进了口袋。接着，他也将首饰分发给其他同伴，这样就不会有人发现问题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同伴将首饰带在了身上，大摇大摆地走出了酒店。等到珠宝放回保险柜时，工作人员这才发现问题。通过调查监控，探长发现了端倪。原来盗贼在食物里加入了呕吐剂，再端到了女明星跟前。饥饿的他很快就吃完，不一会儿他的嘴巴就不舒服了，随后来到卫生间开始呕吐。保安想要进去被拦了下来。这时盗贼进来假装安慰，并取下了项链。在设计好服务员回收盘子的时间，等他经过卫生间时，盗贼将项链放进了盘子里，盘子端进了厨房，假扮洗碗工的大妈顺利拿到了项链。